一群鸟在电线杆停留，网友正想记录这美好的一面时，谁知鸟儿突然起飞，下一秒瞬间爆炸，这搞得网友瞬间发懵，这究竟是咋了？回放镜头发现了真相，原来是电线竟然漏电了，在电线上遇灾的鸟儿可不少，这只化为青烟的鸟儿则就为人们上了一课。或许是影响力不大，这也导致数千只鸟儿再次从天而降，就像下面这样，只见一声轰隆声过后，数千只鸟儿瞬间从天而降，镜头拍下全过程。此时落入地上的鸟儿完全动弹不得，瞧它们狼狈的样子，仿佛是在等待命运的洗礼。网友也感到疑惑，难道是电线承受不住压力吗？殊不知这是一道闪电搞得鬼。当闪电劈到电线上时，鸟儿根本无法躲避，直接被电得四处逃窜，倒在地上成了瘫痪的模样。可见天灾对于动物的杀伤力有多强，这也不是例外。下面的这群羊儿则就更惨了，四仰八叉的就躺在了农田中。此时的他们呆若木鸡，农场主也是郁郁寡欢，没想到只因为自己的疏忽，竟然酿成了如此惨祸。